大家好，又到了我们一起学习广论的时间了。这一周大家还好吧？今天呢，我们继续学习止观，请大家翻开广论338页第3行。上一次我们学到解释密经中宣说了奢摩他的自性，也就是体性。在这个解释密经中呢，宣说奢摩他的体性，宗大师引完了解释密经的经文之后，接着有解释经文，然后我们就往下看广论原文。意为随所定解12分教中，五蕴等义为所缘境，缘彼之心不向于散，由念正之与彼所缘相续系念，故心于境能任运住。若时生起身心清安，所有喜乐，此三摩地即奢摩他。解释密经这段经文的内涵是，对于所定解的12分教的义理。12分教是什么呀？12分教呢，包括契经、音颂、记别、讽颂、自说、因缘、譬喻、本事、本生、方广、悉法、论义，这样的12分教。12分教呢，是佛经的一种分类方式。如果把其中的因缘、譬喻、本事、本生4个合并在一起的话，12分教也可以设为9分教。9分教可以再为3藏所设为3藏。然后三学呢，也是12分教的所权，也是3藏的所权。那么呢，我们之前闻思所定解的12分教的义理，这个义理呢，就是五蕴等任何的内涵，把这个内涵呢作为所缘境，然后12分教开示了五蕴等等的内涵。这里边呢有一个等字，然后这个等字呢包含了12处、18界等等，然后五蕴呢，色受想行识蕴，包含了一切无常法。然后12处呢，就是色声香味触法处，还有眼耳鼻舌身意处。然后18界就是色界、声界、香界、味界、触界、法界，这是所取的6界。然后眼界、耳界、鼻界、舌界、身界、意界，这是所依根的6界。然后眼识界、耳识界、鼻识界、舌识界、身识界，还有意识界，这是能依识的6界。所以加起来是多少啊？3、6、18， 18界。然后12处和18界呢，包含了一切法，一切法。所以五蕴、12处、18界等等，这些都是佛经为我们开示的内涵。在修奢摩他的时候呢，以这些内涵呢作为所缘境，说缘彼之心不向于散，由念争之与彼所缘相续纪念，就是缘着这些内涵的心不要散逸到其他的地方，然后借由呢，注意正念，然后正知，持续的投注在这个所缘上，持续的投注在这个所缘上，故心于境呢能任运住。若时生起身心清安，所有喜乐，此三摩地即奢摩他。说一旦内心能于此任运的安住于所缘上，任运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完全不费力气，自然而然的就能安住于所缘，就是非常轻松的
那你说我们现在最自然的一个散步是什么？如果没有生什么病，一个很健康的人呢，散步的是非常轻松的，就往前迈腿，还轻松就可以了。说可能比散步还要轻松的，就能够安住在所缘上，他不是特别费力气的去控制这个心，一会儿沉一会儿散，他已经很受驯服了，被调服。所以升起了被调服之后呢，就会升起身轻安。哇，身体应该是我们没有尝过的身体的一种感受。身轻安，说轻安是什么滋味？去练练看。然后还有心轻安，注意的喜乐。身轻安与心轻安的喜乐的这个时候，然后那个三摩地就成为奢摩他了。很显然呢，这个身心的轻安呢，一定会从我们所闻思的12分教中的一个善所缘所出生，而且呢，绝对不会离开正知正念，所以它是一个对心的训练，然后训练到我们的心能够非常自由的、非常轻松的安住在所缘上的时候，并且持续的安住，直到升起身轻安与心轻安的时候，那个三摩地就成为奢摩他了。所以这是一个很令人期待和向往的一种修持，然后希望我们能够积极自量，能够完成这样的一个修炼。那么接下来再往下看，说此由内摄其心，不散所缘，即能升起，不要通达诸法真实。这样的一个奢摩他，就身心都轻安的一个奢摩他，要怎么样升起呢？是不是一定要证得空性才能够升起这样的奢摩他呢？是不是？大师说，这样的奢摩他，内摄其心，不散所缘，即能升起，就是向内直持内心，然后不从所缘上散漫，就能够升起了。并不关待于证悟诸法的真实义，就是不需要关待证的诸法上的空性。所以呢，奢摩他主要是依靠摄心，不要散到其他所缘上就能引生的。说不一定的证的空性才能获得奢摩他，他靠摄心就可以获得。所以这就是呢奢摩他的体性。那么我们再复习一下这段解释密经的文，看如解释密经云：基于如是善思维法，独处空闲，内正安住，作意思维。复既于此能思维心内心相续，作意思维，如是正行多安住故，起身轻安，即心轻安，是名奢摩他。如是是为菩萨遍寻奢摩他。那么再总摄一下，就是修奢摩他的人一定要独处在僻静的地方，然后向内正确的安住，对于那些善思维的法进行作意。这样的作意呢的心，能作意的心不要受尘和调的影响，透过向内持续的作意而作意，然后如此呢去入，注意去入不是去者，是去者，并且多次的安住。当升起身轻安与心轻安的时候，那个三摩地就是奢摩他了。这就是菩萨呢遍寻三摩地。有听清楚吧？